家里水龙头用一段时间，总是这样摇摇晃晃，很难受。底部经常晃动，还容易漏水。螺母加一个就搞定了。开口的设计不需要拆龙头软管，全铜的材质，坚固耐用，不生锈。三位一体的固定方式很牢固，拧上以后用螺丝刀加固就搞定了。拧下来的螺母再拧回去，防松动的设计装一次就可以使用好几年了，推荐。